那医生都说了，打完疫苗不可以做功夫。哦，打了疫苗就不用做了，想叫你1个礼拜不要喝酒，你要喝酒。那我每天晚上够心水啊，我睡不着啊，在那个眠床变来变去啊，那个心肝卜卜跳啊，反正就是睡不着。我睡不着，心肝蹦蹦跳，变来变去。等一下，我回去搞那个尿给你喝。你是不是让大赌婆吓到啊？我不是给那个大赌婆吓到，我是给你吓到啊！天天焖那个秋风咸菜给我吃，叫你同一个街都不肯啊！那医生都交代了，打完疫苗要吃好的。每次你都是像公华街市。那我在这里哦，给那个焖仔哦吊倒哦，还就不敢上哦啊！一个街都那么难吃，你自己做哦，我不会做哦，我做不开哦。哎呀，妈逼！抖音。